好，我是阿坡，又到了周二抢便宜的时候了。今天呢，我人在永康区哦，后面这一家，你看它的扛棒就知道了。他跟你说，你是大胃王吗？你吃得完我的炒饭吗？正常人家的炒饭是什么？盒子装，饭盒装，对不对？他的炒饭直接用小火锅的碗直接装给你，而且老板非常有爱心，听说是一群善心人士一起做的一个小生意。我们今天就来看看他的饭到底有多大碗，而且他们的善心来自于哪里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 ，Let's go。李大哥，你们这边是有爱心代用餐吗？对。那当初为什么会想要做这个嘞？因为我们在3年半前哦，我们也是有做爱心便当嘛，也是在我们那个永康保圣宫大庙这边，然后也跟一些庙宇做一个结合，然后在那边提供给22里的低收入户跟独居老人有一份早餐这样子的，然后这也从事了3年多，也发放了将近7万多个便当。哇！然后就是说这些志工结合，然后就是说做个小生意。然后永康呢，永康这边也是只有我们有在做代用餐的方式啊。然后代用餐的方式就是一开始的就是结合3、4个朋友一起来实施这个代用餐的方法，提供给弱势群众。然后呢，这3、4个月来，一些客人啊也都有看到，然后他们也主动的有募捐这样子啊。哦，好，那如果也要加入你们的话，其实就来店面，然后就是做代用餐的捐款，或者说捐一些物资这样。对。好 ，OK。可以，对。好，辛苦你们，辛苦你们。不会，谢谢。好，那我要来吃吃看你们的好吃的炒饭。谢谢。各位啊，这个凶悍吗？我们已经回到我们永康国美的家。我们近距离的来看一下这个炒饭餐。这个我们刚才是直接这样倒过来盖下去哦，它就长这样，真的太恐怖了。它这个是茄汁肉丝蛋炒饭，它还有一个什么咖喱鸡啊，它的咖喱鸡就是一样这么多的饭，然后给你咖喱酱汁一点哦。如果你今天是非常重饭的，这一家超级适合你。好，回去啊，你自己要配个汤啊，配个什么都非常适合。我们来帮大家试一下，到底好不好吃，好吗？但是呢，我说真的啦，他的爱心已经超越这一切了。他们的就是善心的这个举动啊，我觉得非常值得推崇。大家可以去支持他们代用餐的部分。那好吃的部分交给我来帮各位评断一下。它挖不开它根本是饭团。对，可以直接咬不要啦，这样等下大家要吃的，吃一口。哦，茄汁的其实茄汁是扮演一个湿润的角色而已，它没有很重的茄味。如果你很喜欢吃很重的茄味的话，你可以回来自己再淋一点番茄酱，就刚刚好了。蛮湿润的，好吃，而且它的高丽菜啊，它炒的是脆湿的，蛮好的一碗55块，到底有什么好挑剔的？没有好挑剔的吧？因为它加了大量的洋葱，所以你在咀嚼的时候会有那种洋葱的香气冲出来，好吃。你有看过炒饭这样挖不会黄的吗？好夸张啊！它已经是一块炒饭果冻了。你这边这样看，它是完整的如果你是大胃王，可以参考一下。如果你不是大胃王的话，2个人点1份就好。2个人点这1份就好。我们来试一下原味的，这个50块而已。我要嚼它的肉丝了，它肉丝炒得蛮嫩的它不会炒到整个就是干掉然后粗的这样。没办法，超值。我们来试一下原味的。一个人吃吧，是这样。
更干爽一点。它米粒是会弹的哦，然后你在嚼的时候，一样黑胡椒香非常明显，但是它的咸味为主，所以它的咸香、黑胡椒香气都炒进去，就是这个好吃的炒饭，而且非常划算，非常便宜。然后他们呢还有在做这个豆乳鸡，基本狗的扣，就是他们的豆乳鸡，看起来也是蛮干爽的，而且他们油，我们在看的时候还蛮干净的。嫩嫩香香的，不会过甜，这个蛮好吃的，可以哦。我觉得他们家其实可以研发一个豆乳鸡，然后搭配炒饭，豆乳鸡盖饭的炒饭，应该会蛮不错的。可惜啊，今天没有吃到那个咖喱鸡饭，它咖喱鸡饭75块。如果一样的饭量的话，应该也是会让人家非常的饱啊。好，那我们了解了他们的故事之后，因为他们就叫永康里，它整个店名就叫永康里哦，很特别。然后呢，我们就今天大概在购买的时候了解一下他们的故事。其实他们也是很有善心啊，然后想要帮助在地这样。那如果你也喜欢吃炒饭的话，这间大分量炒饭非常适合你，一定要来试试看。如果你也是善心人士的话，也可以去资助他们，然后帮助他们的代用餐，或是他们的一些物资啊、原物料，他们也都会去帮忙制作成餐点，然后发放给需要的人，非常棒，太棒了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圆柱体慢慢的把它消灭掉。如果你想要体验一下圆柱体炒饭的话，赶快去买。好，今天影片到这里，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我们下次影片见。赶快去买拜拜。我们3个人吃了半小时，还这么多，还有这么多，所以你要稍微计算一下它的分量。如果你家有小朋友很会吃的话，大概2个人1份啊。如果你是一般家庭的话，大概就是2份就极致了。可以配个豆乳鸡，豆乳鸡配它炒饭真的是绝配，超赞。